大家好，我是 Data。 之前我们去了香港四个不同的地方，今集我们会去香港的金融心脏中环。香港的证券中心港交所都是中环的，而且中环有无数的金融大厦，所以中环的兴衰就主宰了香港经济的好坏。今次我会介绍中环的路面情况、天桥的人流、交通的密度、置地广场、IFC 和兰桂坊这六个方向。拍摄影片的时间就是7月22号星期三，就由下午的4点开始直到6点几。正常情况这个就是中环很热闹的时间，但是现在怎样就要请大家看一看。第一样要介绍的就是中环的路面情况。我们先看中环其中一个代表性的地标，在置地广场和汇德丰大厦的十字路口位。正常情况这个位置就全街都是人来的，大家就撞来撞去的，真真正正是摩肩接踵。现在就是下午的四点钟，人流就是少得夸张。咁可能以前咧，冇人翻工嘅星期六日啊，都比而家系多人嘅。戏院里咧行去地铁站呢条窄巷咧，以前咧就成条巷咧都系人嚟嘅，大家又争先恐后啦。咁想话撞唔到几多人咧，都系比较难啊。咁而家咧就终于可以行得咧就好舒服啦。再由戏院里咧嗰度行出嚟啦，啲人咧都唔算好多。相信报纸档的生意就会大受影响。娱乐行对出的红灯位亦都没有了那种人山人海的情况。今天的皇后大道中人群就再不是如潮涌了，一种很陌生的感觉。干诺道中是另一条主要的大街的，时间大概是五点钟，路人都不算是很多。环球大厦就好少人出入的，那难道大家是不需要放工回家吗？我就不是很明白。第二样要介绍就是天桥的人流。我们由扶手电梯就上天桥，就发现路人已经是比以前少很多的了。中环的天桥系统就接驳了 IFC、交易广场、环球大厦这些很重要的金融大厦。作为贯穿中环的天桥，现在人流的确是很少下的。另一边有盖的天桥人流就会多一点，但依然跟正常就差很远。加上广场外面的行人天桥同样都是人烟罕至。这部分是直接驳到去上环的，竟然差不多是看不到路人，我觉得是有点难以置信。第三方便就是中环的交通情况。以前中环就经常塞车的了，现在车流真的很少，行车就很畅顺的。如果小心观察，巴士上面其实没什么客的，的确非常罕见。哪怕是放工时间五点几，有些打工仔在车站等巴士，干诺道中依然路路畅通。运输署都解决不到的交通问题，今天终于有个答案了。大家都希望中环不要再塞车，现在就终于梦想成真了。不过大家又开不开心呢？最后我们就加一个中环地铁站的情况，现在就是 5.9， 大家走得很悠闲下的，跟以前打仗一样的节奏分别就非常大了。之后我会再介绍三个地方，第一个就是置地广场。置地广场就是一个江湖地位很高的商场，也是香港一个很高级的商场。坦白说，作为星斗市民，我是看不通置地广场的运作。今次疫情这么严峻，但是对它影响就不是很大。大家看到它的人流就不算多，生意就更加少。事实上以前商场都不是那种人头涌涌的，
上班时间啦，边个咧去名店买嘢啊？一嚟咧冇钱啦，二嚟叫冇时间。我就行咗咧大半个咧自己广场，绝大部分铺头咧都冇咩生意嘅，但系大家咧一样都系咧安然无恙。但系置业广场咧就系咁样咧屹立不倒，傲立于咧中环嘅黄金地段。中环咧仲有另一个咧重要嘅商场 IFC 咧同咧置业广场咧情况就差唔多，只系咧人流咧比较多少少。部分人流咧应该系由咧上环嗰边嚟噶，系咧放工嘅上班一族。不过咧有部分人咧就直接咧去咗地铁站嘅，只有部分人咧会行入去咧 IFC。百老汇 IFC 咧就受限制令嘅影响啦，要暂停放映到咧7月28号，相信咧现场停映嘅机率咧就相当之高嘅。IFC 咧有一样嘢咧就同置业广场咧就唔系好同，就系咧佢有几间铺头咧就系放租紧嘅，比率咧就唔系话好高。又有几间新店咧系装修紧噶，准备咧开张营业。三层楼高嘅苹果专门店啦，今日客人咧就比较少啲啦。店员咧同埋客人嘅比例就差唔多系咧1:1。IFC 嘅餐厅大部分就选择6点后啦，就直接收工啊，外卖都唔做啦。咁可能因为咧中环入夜后咧人流啊更加少啊，个比起咧今时今日嘅环境。但系咧麦当劳咧就迎难而上啊，即系离开。最后一个要介绍咧就系兰桂坊老兰。代表香港夜生活文化的蘭桂坊，今次疫情对它的打击极其严重。上一波疫情，蘭桂坊有个酒吧群组，几十人确诊新冠肺炎，已经令到香港人闻风丧胆。今次限聚令又强制酒吧停业，直到7月28号。如果疫情没有改善的话，相信会延长停业时间。蘭桂坊有很多店铺都是放租紧，可惜呢个地区就是专做酒吧生意，现在哪敢接手啊？就算有兴趣的投资者都最少等到疫情过了去先再开酒吧都不迟。蘭桂坊现在的情况就好像路牌一样那么惨，暂时蘭桂坊就看不到将来，形势就非常不妙啊。地方就介绍完啦，咁而家我哋就总结一下。中环就是香港嘅金融心脏，以前就跳得好劲嘅。但今日嘅中环就失去咗往日嗰种光芒，变得暗淡无光。幸好有两个商场依然系运作正常，保留咗中环一啲嘅色彩。如果要中环再次系运作正常啦，咁必须要等个疫情咧稳定咗咧就再讲啦。今集咧我哋就介绍到呢度为止啦，咁下集咧会再介绍咧其他嘅地方嘅，多谢大家欣赏。